只海螺，好，这一只海螺呢，在这儿趴着呢。好，看见没有，肉肉的，一只八爪，妈呀，一只八爪鱼，哇！哎呦，我的天呐，太高兴了！看见没有，这缝里有一只海螺。啊，哈哈，有肉的，看见没有？啊，看见没有啊？又看见一个大货，又看见一个大货呀！哎呦，哎呦，它拽不出来你了，呀！八爪鱼哈，啊，八爪鱼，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就是水有点浑哈。哇，看见没有？这肉肉，这大肉肉，哈哈哈，这大肉肉给不给力呀？哈哈哈，太喜欢了。看见没有？哎呀！倒了！我天哪！哎呀，这人摔哪去了？这儿找着了！哇！哎呀，太好了！走啦，我们要回家了。今天收获虽然不多，但是全是大货，看见没有？八爪鱼，还有那个大海螺。好，喜欢二苗的就关注吧，下期见，拜拜。